天田雪铁了无无救，天使血液在烟无救，骄傲飞扬在天，利剑在人，上救抗良优惠，上救见滚良不朽色，传话再在天元，万物自是乃通天，天行无事，天无地行，在灵上世，若为实行，实行力量以如天，天地变化各种性量，和合太和乃理将。小出事物万国含量，相话天行变，君子以自强，不识善良不扬，扬在下也，天良在田，即是土也，将的清泉，欢合得也，血液在烟，人不救也，飞良在天，在人可也，抗良优惠，行不可救也，永救天地不可维修也，文言话，管家先之种也，先家杀之何也，理家理之何也，先家事之干也。君子批人，足以良人；家会足以合理；礼物足以和义；经过足以善事。君子行处处别下，国话田园兴地兴，何久善良不扬，何为也？是话良德的恩者也，不有何事，不行何名？恩德不问，不见事的不问，莫要行事，有则为之，他何其不可挂？善良也，有字话善良在田，利剑在人，何为也？是话良德理性良者也，良言之行，良行之行，汉侠准之行，先世理不法，结托理化，一话天良在田，利剑在人，君德也，第三话君子将日清田，血铁了得不救，何为也？是话君子尽的修业，良心所依尽的下，修福的之行，所以故业也，知可有知也，知将知可有正义也，是个故上为理不骄，在下为理不忧，各天天有的是理去，谁为无救应？话血液在边无病的为也，是话上下不相非为邪也，进退不行非离滚也，君子尽的修业，若一时也，过无救。骄傲或飞良在天，利剑在人，何为也？是话当先相应，当其相救，
水流石，火就色，魂将凉，风将好，圣人作礼万不动。任何天下倾向，任何地下倾下，皆各种其利也。上九话抗量优惠，何为也？就话君利无为，非利无名，天人在下为利不富，是以当利优惠也。善良的用下呀，善良在点是下呀，相的天权相属呀，是约在烟是气呀，亏良在天相比呀，抗良优惠强一在呀，天管永久天下事呀。善良的用是善长，善良在点，天下文明。善的天权，无时改行，是约在烟，天德难结。亏良在天，难为何天结？抗良优惠，无时改结。天管永久。乃见天节，天管家，是理兴家呀，理经家，性情呀，天时灵异，利天下，不然在理，在义在，在天下，光见良正，天水清呀。良牙发挥，当通景呀，虚心的良，一无天，分行无喜，天下平呀。关注以行的为行，一颗正之行呀，相之为言呀，问理理天，天理行，是以关注。不用呀，君子合于自己，廉于边己，宽于孤己，仁于行己，一话善良在点，利见在人，君德呀。天三阳光理不彰，相不在天，他不在点。各天田因地时日天，水为无救应，就是阳光理不彰，相不在天，他不在点，相不在人，各歇字下，理字下，各无救，苦在人下，无天地合地地。无自家合地名，无事行合地事，无归行合地不相。先天理天为，后天理后天时。天天为，理后为人好，后为归行好。空之为言呀，依正理不必退，依准理不必动。依德理不必上，第一性人好，其进退尊王，理不是基建下，第一性人好。
文在中也，上了两线有影，机械现行，上活两线有影，机道中也，用了理应将上活，用了应将以在中也，论人话。宽既有理方也光，既将理直康，何必自理忧伤？汉万不理化光，坤德之顺好，先天理是行，一生之家必有无情，一生之家必有无用。行其之君，助其之父，非一雕一石之果。其所由来者相异，有变之不可变也。亦或女方根定之，盖然顺也。一机正也，空机义也。君子敬以直类，义以防卫，敬义不理直不高。是空在不歇无不离，即不离其所行也。因随有理行事，以将往事复感行也。邪道也，邪道也，心道也。邪道不行，理大有将也。天道变化，错不还。天道地，天人运，一卦。发扬无咎无恶，盖然之也。君子行中同理，性为固体，理在其中。理天无事机，法无事业，理之至也。因义有言必见，因之险无言也。各千两人，有利之人也。各千黑人，虎行红者，天道之责也。天险之地行。知道端，端先理将，不用有昂，理见好，传话。端光有西方的丹香，然后相中在先香，礼物之方观影，天可科满，离更好的不灵。相话，魂灵灯，关注一经人，何救宽还，离国将，离更好。相话随团还，其形象也。以鬼下山，在结林也。六字真如真如，相马般如，分可分果，如此将不如。十年乃如，相话六字自然成功也。十年乃如欢祥也。六三，这个不古，一日不人中。君子之不如下王令，相话这个不古，以将前也。君子下至王令将也。若是相马般如，有分道，王杰无不离。相话有理二名也。有闹天地歌，小经格在经香。相话天地歌是理
别，除了法王利用行人，用法即可以安定，想话利用行人以正法也，就是包容者，立法者，自客家，想话自客家，防止者也。6.3利用妇女见政府不要强，无有理。想话不用妇女行不顺也，若是困难的，想话困难之人，若还是也，若我当忙嘅，想话当忙之家，愿意顺也，上九。即往不利无靠，利无靠，想话利用无靠，上下随也。
言相结，相话不应所事，相不可表也。随小有言，其变灵也。旧字不可相，虽离薄，其一人三不可，无相。相话不可相，归波传也。自下相相，患之急也。若三是叫别，相也相结，是将安事不祥，相话是叫别，相相结也。知数不可相，学结连，无安相结。相话学结连，无安相不是也。叫我相关结，相话相关结，以中正也。相久学是宽大，相表三体是。相话以相受好，也不足正也。
南区失真情，一人不改，也相话显比之格为正中也。夏日出生失真情也，一人不改，相思中也。上了第几部书香，相话第几部书如法中也。
生活适合终结自行也，叫我乖女听的。生活乖女听的温静动也，长久是女可想思想关节，生活关节在上大有情也。天台。带来热香穿话，太消昂带来热香，这是天地高的万不通呀，上下高的机智懂呀，内阳的个阴，内奸的个顺，内君子的个小人，君子得中。小人的小呀，生活天地高台，可以改成天地之道，非常天地之理，以德有良，初九我妈祖一直对清洁，生活我妈清洁自在过呀，第二高峰用冰河。不下为形容一项有标行，生活高峰一项有标行，以共大呀，有三无情不偷，无昂不好，干净无旧，不知几乎无事就好，生活无昂不好。天地之呀，若是天天不负一之灵，不改一乎？生活天天不负该事实呀，不改一乎？良心观呀，让我对于归门。依据关节，生活依据关节，相依性关节，上了清黑无行，目标是一设定清定，生活清黑无行，治病关节。天的地，地的飞人，这里君子间才往下来。看话地的飞人，这里君子间才往下来。这是天的不高。你万物不通呀，上下不高，你天下不邦呀，内阴的瓜阳，内流的归光，内小人的归君子，小人得表，君子得小呀，上话天地不高。是君子以前的自然，不可言喻的。错了，我妈祖一直对天色天，像我妈天色自在风呀，若是高贤小人的在人披香，像我在人披香不乱供养，若三包修。像我包修为不动呀，就是有量无旧，有理智。像我有量无旧，自行呀，有我有屁在人节，
房，喜有报丧，想话大日之节为正常也，上九天地身体可喜，想话必将一天可车两也。天会放晴，放晴后呀，天离一大川，离公主间，穿过放晴有的位，一张的银河前，或放晴。放晴或放晴有呀，天离一大川，天晴呀，人民已经良性的言，君主敬呀，以君主为人同天下之治。想话天污会放晴，君主以为作辩论。可叫放晴有人无救，想话出门放晴有谁救呀？若是放晴有装人，想话放晴有装人得呀，有三学良有望，心的个良三岁不相，想话学良有望，直讲呀。三岁不相安行呀，就是心之阳和铁刚的。想话心之阳与和铁呀，之间一困的方式呀，因那当人先和得的好家，大先铁相互。想话当人之身，以相识呀，大师相互，言相克呀，相救当人有高不会，想话当人有高智力的呀。天大佑，大佑管天看话，大佑有的尊位，大将之上卡样之话，大佑记得光剑，离本领天河。天理实行，是一管将。想话会在天上，大有君主以阿恶用善，顺天就灵。他就无教害，非救，三即无救。想话大有他救，无教害呀，有在古以在有往不求相法，在古以在即将不败呀。有三光阳向有天主，小人不铁，想话光阳向有天主，小人害呀。有四会之旁无救。想话会的旁无救，两边是呀，两啊，夸父教主为如家，想话夸父教主心意发自呀，为如之家，无理无必呀。上九诸天有时皆无不利，想话。在有相隔，普天有呀。
天道下地的光明，地道比例上行，天道开扬的一欠，地道正扬的流欠，鬼神海洋的福欠，人道恶扬的好欠，欠尊的光，比例不可入，君子之相也。相话地中有三欠，君子以佛道一半。情不定时，错了欠欠君子，用舌来宽节。相话欠欠君子，是以自乐，若是明欠情节。相话明欠情节，相心一也。第三，无欠君子，有相节。相话无欠君子，万民学也。若是无不利亏欠，相话无不利亏欠，不为节也。容貌不负于之人，利用侵化无不利，相话利用侵化，情不合也。上了明天利用形式，情一个。相话明天是利节也，可用形式，情一个也。对的有利见和相思，幻话有光阳的自行，顺一动有顺一动。可天地不济，离行见和相思好。天地以顺当，可日我不过，离事时不贴。圣人以顺当，一生发千里面好。无今是义大义在，相话累出地魂夫。先王以国家公正稳定之上帝，以培所迫，好了连有相话，好了连有自强相也。若是该有些不相之见解，相话不相之见解。以中性也。若三，其有会，其有会，相话，其有会，为不当也。有事有才有德，不宜平而亲。相话有才有德，是大行也。容我先实。情不是，相话容我先实成功也；情不是，相离亡也。上了名有情有如无咎，相话名有在上，何可长也？见对水，水原香离香无咎，看话水风来离下游，风河一水在香香无咎，
你天下随时之意在于在，上话日中有雷，水君子以相会日宴上，初九官有如天节，出门交有功，上话官有如相成节也。出门交有功不是也，若是下小子是丈夫，上话下小子不欠有也。六三下丈夫是小子，虽有旧事未过正，上话下丈夫是下下也。旧事虽有下正向有夫在道，以灵所救。上话虽有下正向也，有夫在道，灵光也。有我苦有加减，上话苦有加减，运正中也。上了苦下事，乃将以至，往用上有第三。上话苦下事上中也。三香港。香绿色大川，天加三日，河加三日，川话果江上的留下，顺的起果完香的天下第呀。绿色大川往有树呀，天加三日，河加三日，相得有时，天行呀，相话山下有香果，君子以亲邻欲别，错了干夫之果，有主可无求，未相嘅，上话干夫之果，以贤可呀，有时干乐之果，不可将。上话干乐之果，一定得呀。九三干夫之果，逍有会，无大救。上话干夫之果。相无救呀，六事如夫之果，安健定。相话如夫之果，安未必呀。六我干夫之果，用有。相话干夫用有，先以别呀，相救，不是安好。各项是事，相话不是安好，是可接呀。这点连环相离相，是有八卦有相，传话连方见离中，一日顺方中离应，大相一定，天一道呀，是有八卦有相，下不久呀。相话一相有德廉，君子以教事不强，用多民不强，初九含廉正家，相话含廉正家，自行正呀，
九字含连加无不利，相话含连加无不利，离分连也，略三连无有利，只有字无有，相话甘连为不重也，只有字有不重也，略说只连无救。相话只连无救为重也，两我只连大军之余也，相话大军之余相之为也，上了敦连家无救，相话敦连之家是在的也。有夫用药，传话在官在相，顺利顺，用情以观天下，管理不全，有夫用药，下官理化也，管天之心德。李主席不贴，圣人以心得实教于天下福义，相话方向地上，观先王以星空观灵实教，过了公关小人无救，官主任相话错了公关小人得也。六字归官理如正，相话归官如正亦可笑也。六三官我相进退，相话官我相进退，理实得也。六四万国之光，利用兵王，相话万国之光。上宾也，救我，关我相，关主无救，相话关我相，关灵也，上救关之相，关主无救，相话关之相，是利平也。归类四卡，四卡将利用噶，传话一中一不话，四卡利香，公有分放利良，对变合利香。有的将理想想，谁不当为利用的呀？相话对正是卡，先昂一边发烈化，可叫孤高的志不救，相话孤高的志不行呀，若是社会的志不救。相话对夫的对成功也，六三对着家无多，小人无救，相话无多为不重也，就是世间事，一件事二干经结，相话二干经结二讲也，两我世间家。一行经经的
无叫相话，将来无叫必当也。上九阿到便利香，相话阿到便利汤不明也。关话思乡，由来日文光，故乡春光相离温柔，故小离悠悠往，天文也，文明以至人文也。关乎天文以察时变，关乎人文以化成天下。相话山下有会是，君子以明事正，无敢不约。初九是君子，下句离道。相话下句离道。字不成也，六字是字书，相话是字书，有相正也。九三是如如，星星节，相话星星是节，相莫是灵也。六字是如如，天马行如，空可分果，相话六字放运理也。空可分果，相无有也。两我只有求完，作别渐渐人相见。相话两我之间有事也，长久别事无救。相话别事无救，相识也。宽话作也，有进攻也，不离悠往，小人相也，顺利之至，官相也。君子相交是平地，天平也。相话三户有地，相依河下安贴。初了不同衣着，列清香；相话不同衣着，衣列下也。
六字不同一边列清香，相话不同一边离有有也，六三独自无穷，相话独自无穷是上下也，六字不同依夫相，相话不同依夫出境在也，六五关乎依强人听，无不离，相话依强人听，将无有也，上九实者不失，君子必无，小人不如。相话君子必无，民所在也，小人不如，将不可用也。第对学乡出之无节，变来无救，返学记得去之大学，理有有昂，传话学乡讲反，讲理以分享，是以出之无节。原来无救，返学记得去之大学，天行也，理有有昂，讲中也，学之见天地之心好，相话雷在地中学，先王以之日以观，相路不行，何不成行？初九不安学，无智慧远见，相话不安自学，以修身也。六字修学见，相话修学之见，以下人也。六三便学令无穷，相话便学之令义无救也。六四相行独学，相话相行独学，以相得也。六五顿学无会，相话顿学无会，相依自客也。上六理学相有在性，用形思将有大大，以至国君相，只有十年不缺经，相话理学之相，还君得也。天雷无望，无望观天理将，机会将有相，不必有有昂。传话无望讲自归来，理为主有对，当理间讲中自应，大兴以正，天之灵也。机会将有相，不必有有昂，无望之昂何之意？天命不由行以在，相话天下雷响，若有无望，先王以莫对时，欲万物。初九无望昂家，相话无望之昂必之也。六字不惊吓，
不自有，只未有有往，相话不惊吓，未好也，略山无望之灾，石起之流，相连之地，一连之灾，相话相连之流，一连灾也。救父可将无救，相话可将无救，故有之也。救我无望之节，无药有喜，相话无望之药，不可取也。上救无望情有相，无有利，相话无望之祥，强之灾也。三天大跳。大跳离枪不打死，也离下大川，川外大跳光剑，作势回放，日新之别，光向理向贤，两之间大情也，不假失节，永贤也。离下大川，迎河天也，相话天在山中，大跳关注以得之先言往行，以跳之定，初九有利利益，相话有利利益，不还灾也。九二有托好，相话有托好，两无有也。九三两马吊，二三将，话汉无为，未有有往，相话未有有往，相合之也。若是当有之，靠关键，相话若是关键有喜也。两马欢喜之家也，相话两马之家有情也。上九二天之故乡，相话二天之故二大行也。三对一，一将见关于自求可惜，传话一将见永静节节也。关于关之所用也，自求可惜，关之自用也。天地用万物，圣人用贤，以及万民，以之时在以在。相话山下有雷，以君主以行言语，皆因之。初九下密灵故，关莫得宜，相话关莫得宜，也不足贵也。六字便宜，福建有求宜，将相相话六字将相
不用无有理，相话一点不用大背也，若是点一点，好事淡淡，基约着着无叫，相话点一之格，相是讲也，让我福建孤清家。不可惜大川，相话孤井之家，顺意上上也，上久有余的家，离惜大川，相话有余的家，大有情也。别康大德，大德当老，理有昂香，宽话大德大家个也，当老本话弱也，讲个理中。顺利的行，理有昂，难行，大个支持大义在，相话别什么，大个关注以独立不苦，本色无问，错了这样别毛无叫，相话这样别毛。留在下也，就是高阳成体，老夫一记如车，无不离。相话老夫如车，可以相有也。就三当老乡，相话当老之乡，不可以有富也。就是当两家有他人，相话当两之家不饶学下也，就那高阳鲜花，老夫一笔属乎无救无有，相话高阳鲜花何可救也，老夫属乎也可修也。上了各项日定香无救，相话各项之香不可救也。看为水。有佛一心香，香有香，宽话识看用险也，水流里不赢，险险里不是其事，一心香，乃以公中也，香有香，昂有光也。天险里不可相也，地险山川求名也。昂光失险，以修其国，险之是用大义在。相话最正直识看，君主以上之行是教书。错了识看，亦有看淡香，相话识看亦看，识得香也，就是看有险有晓得，相话有晓得未出中也。第三
来去看看，险听信，入有看淡不扬。相话来去看看，将无讲也，略事遵守规矩，用好日月自由，将无求。相话遵守规矩，讲了这也，叫我看不扬，四地边无求。相话看不扬，两里大也，上了斜阳飞掠，只有终结三岁不得香。相话上了识得香三岁也。离为会，离江天却并流见，传话离地也，如果离何天，一国车多离何套。中明以为何强，乃化成天下，有为何中正故乡，是以却并流结也。相话明亮作理，大人以结明才有四方，初九你突然。将是无叫，相话你托之敬，以比叫也，略字方理原价，相话方理原价，必中道也。九三日节之理，不过好日歌，即大德之家乡。相话日节之理，何可救也？就是不如既来如，分如数如体如。相话不如既来如，无所用也。让我出车得着，切下着家。相话让我之家。你王公也，上九王用出征有家，这手铁会之手无救，相话王用出征以正当也。现在开始读下经，第三行，行行离经，父母见传话。含感也，忧伤离江下，离去感应已相有。是也，南下路是以天离江，自路结也。天地感离但不发生，圣人感平心，是天下和平。观其所感，离天地谈不之前，可见矣。相话三相有德含，君子以夫受情，错了含
喊地母，上话喊地母自在做呀。六字喊地回，向古杰，上话水向古杰，顺不害呀。九三喊地果，一滴水往里，上话喊地果，也不出呀。自在随缘所接下呀，就是将的回望，悄悄往来，便将你书，相话将的回望，离感害呀，悄悄往来，离光大呀，叫我喊地门无悔。上话喊地门是离呀，上了喊地虎结舌，上话喊地虎结舌，偏可实呀。对行田，乡无叫离乡，离有有昂，传话乡叫呀，江乡离留下，对行相误。顺利当江流改样，乡无叫离乡，就有记得呀，天地记得乡旧的不易呀，离有有昂，将这有事呀，如果一天里面就讲，自己变化里面就想。乡人就有记得，你天下化祥，关之所祥，你天地万物之祥，可见矣。相话对方祥，关注一列不一行，错了尊祥相相无有理，相话尊祥吉祥，世就亲呀。九字回望，相话九字回望，两九中呀。九三不言之别，却想之修相离。相话不言之别，无所用呀，就是点无情。相话。就会地位安的天呀，让我想地一相互人家互助相，相话互人相家相一的相呀，互助这里相互相呀，相了进行相。相话进行在上，大无光呀。天翻滚，端天笑的江，宽话端天端的阴呀，公放为的阳，无喜情呀。笑的江，心里中呀，端的是意在意在。相话天下有三端，关注一万小人，不恶利言，错了端理的，不用有往相话，端理之的，不往何在呀？两
用风流之格，莫之生也。像我一样风流过之夜，叫三下顿有节，地却新切嘅。像我下顿之日有一大夜，却新切日，不可大事也。就是好顿君主嘅小人就。像我君主好顿小人就也，叫我家顿正格，像我家顿正格比正是也，上叫非顿无不利，像我非顿无不利，无所以也。对天在堂，在众离间团外，在众在家众也，讲一众各众，在众离间在家众也。正在离天地之前可见矣，像我雷在天上在众，君主以会礼分离，托酒壮有志，正向有夫，像我壮有志，以夫强也，九字正格。像我九字正格之中也，九三小人用众，君主用望，正地地用出宽雷之上，像我小人用众，君主望也，九四正格开望。宽国不对，壮有大有之好，像我宽国不对，上昂也。良我放养有义无悔，像我放养有义为不当也。上了地养出宽不能退。不能随，无有理，干直格，像我不能退，不能随，不想也，干直格，就不想也。相马还事，小的三下，传话真是也，领出地上，顺利地和大梁，有尽力上行，是以康好用相马还事，小的三下也。像我领出地上，见君主以主教明白，错了进如退如相别，忘乎如无救。像我进如退如，独行正也，如无救，离
六字正如飘如相见，受主介护有其王母，相活受主介护以中情也。六三相运辉煌，相活相运时时相行也。九事正如色处将来，相活色处将来为不动也。六五辉煌，失别不失，安格无不利。相活失别不失，安有情也。上九正之家，以用法业。列格无求将利，相活以用法业，得利公也。地火名义，名义离干将传话，名日地中，名义。对本名离过就顺，以往大难，本王意志离干将，会的名也。对难离名正之事，基础意志。相话名日地中，名义君主以义上，用会离名。初九。名义有非，随之也；君主有形，三日不食，有有往，主人有言。相话君主有形，义不食也。若是名义，以有多果，用金马总结。相话若是之家。顺以直也。九三名义有难受，一记大小不可直将。相话难受之事，难在得也。若是亦有所好，则名义之心，有出问题。相话亦有所好，则心意也。两我基础之名义离将，相话基础之将，名不可食也。上了不明火，初定有天，何日有地？相话初定有天，教事国也；何日有地？失节也。荒废家园，家园离路江，传话家园路正为何月？南正为何月？南路正天地之大义也。家人以严君言，父母之为也。夫妇主子，兄兄弟弟，夫妇离家得正，正家离天下正义。相话方主会出，家人君主以言，有不离行有行。初九含有家会亡，相话含有家之变也。六字无有水，在中会相夹，相话六字之夹，顺以顺也。第三家人学会的家，父子喜喜相邻。相话家人学利息也。
苦主嘻嘻，一家的呀，要做富家大家，相话富家大家，顺在为呀，叫我安只有家无说呀，相话安只有家刀相爱呀。上九有夫为奴将家，相话为奴之家，欢主心呀。花姐姐，这小夫家宽话。这会当理上，一当理下，二路当孤，机智不当强，一理理学名，有智理相强，一将理言学讲，是以小夫嘅天地嘅，你技术当呀，男女嘅你技术通呀。南北嘅日记夫类呀，这就是用在而在，相话相会下跌嘅关注一党利益，喝酒会忙，放马不着符合见恶人无救，相话见恶人一比救呀。叫字无主有行无叫，相话无主有行未识得呀。若三见有知有者，知人要请义，无错有将。相话见有为不当呀，无错有将无讲呀。就是这个无怨夫教夫皆无救，相话教夫无救自行呀，让我辉煌发光社会安何救，相话发光社会安有情呀，上九这个。认识辅导，再归一句，先将之好，何脱之好，非可分果，按古物之家，相话古物之家，关于同呀。见李西南，一啲三宝，李见大人，见团话，见难呀，见在前呀，见见地灵地，地已在。见李西南，往必中呀，一啲三宝。伊的讲呀，你见大人往有讲呀，当为先嘅，已经当呀，见之是用大义在，相话山上有水见，官府以欢心修正，错了。往见来有，相话往见来有理太呀，若是往行见见，非将是个，相话往行见见，将无有呀，就三往见来还，相话往见来还。
来喜之夜，六祖往见来年，上月往见来年，当为失夜，叫我大见顶来，上月大见顶来，以中直夜，上了往见来时见，你见大人，上月往见来时，自在来夜，你见大人，以中贵夜。对海里昂海盖，海里西南无多昂，期待学嘅悠昂熟嘅团圆。海险与当里面好险，海里西南，往必中呀，期待学嘅乃必中呀，悠往熟嘅往悠讲呀，天地海里雷雨作，日必做科目改加成，海之时大已在，上月雷雨作，海君主以下个有罪，错了无救，上月光柔之者，义不救也，救字见血三河，一方起先见上月，救字先见一中道也，六三夫听声必可知先灵，上月夫听声亦可笑也，自我必可有谁救也，救此海里不秉之之乎？上月海里不理当为也，让我君子以有害，极有夫有小人。上月君子有害，小人退也，上了公用失顺，有各样之上，失之不利。上月公用失顺，以害背也。三节顺，顺有夫官家，无救可将，利有往，合之用，利亏可用享，团圆顺下一上，基德上行，顺利有夫官家，无救可将，利有往，合之用，利亏可用享，利亏应有时，顺当一有时，顺亦言乎，有时在行，上月山下有别顺，君主以订婚一约，初九意思传往无救。
话艺术传往上合字也，九字比正向发顺一字，上话九字正容易为字也，六三人行结顺一人，一人行结一字印，上话一人行三结二也，六四顺其节，四川有志无咎，上话顺其节也可惜也，两我协一字是平之故，复刻为原节，上话两我原节自上有也，上九复顺一字无咎，先节理有有往，必时无加，上话复顺一字大节字也。理有有往，理写在传话，亦顺上一下，理亦无疆，自上下下，知道大讲，理有有往，良情有情，理写在传，莫得难行。结当理顺，日进不僵，天气地升，地业无方。幻业记得无形改行，上话风雷也。官子一变成一片，有个一改。初九，你将为大众。关节无咎，上话关节无咎，下不可思也。六字协一字是平之故，复刻为正节，往用上有地天。上话协一字自为来也，六三。一字用相思无咎，有夫中行，做工用归，上话一用相思，各有之也。六字中行，各工上，利用为一全国。上话各工上以一字也，骄傲有夫回心，不问关节，有夫回我德。上话有夫回心，不问是义，回我德大吉事也。上九莫一字，一字，一心不行。上话莫一字偏负也，一字自为来也。别偏怪。永无往情，呼喝有嘞，各不言，不离得良，理有有往，传话关发也，光刮流也，
天地一，国地和，两王庭，柔性我讲也，呼喝有力，以为乃讲也，各自见，不离不让，所想乃讲也，理有有往，公正乃讲也，相话别相有天怪，君主以事乐吉下，故得即天。初九，上有天子，往不相为求，相话不相离往求也，求离撇喝，莫也优良不说。相话优良不说，即中道也。第三，上有求有香，君主乖乖，独行无误，若无有恩无求。相话君主乖乖，将不求也。求是本无负，吉祥处处，天阳辉煌，文言不信。相话吉祥处处为不当也，文言不信苍不明也。骄傲行得乖乖，良行无求。相话良行无求，将不讲也。上了无好将忧伤，相话无好之乡，将不可长也。不样走路，穿话不无也，柔不讲也，不样走路不可有中也，天地相互，天不含中也，讲无中见，天下大成也，过一时日在而在，相话天下有方过。何以是令可数方？错了，岂有今年相隔有往，见乡类似乎直多，相话岂有今年有得前也？有时包有福不救，不离边。相话包有福，离不结边也。九三本无福，吉祥处处，皆无大救。相话吉祥处处，行于天也。就是包无福，吉祥相话无福吉祥万灵也。九傲一句造化。含将九运属天，相话九我含将中性也，九运属天是不下定也。相九各其家，人无救，相话各其家，相长人也。有了离间在人相离间，用在相者，理有往，传话归出也，顺一光中离言过出也，往者有了
应节，离有有往，顺天明也。观其所住，离天地万物之间可见应。向外则向有地水，君主一度用气，盖不无，除了有夫不将，乃乱乃水，欲何以恶为邪？不出往无咎。向外乃乱乃水，只是乱也。若以应节无咎夫，乃利用欲。向外应节无咎，将以变也。若三分如假如，无有利往无咎，小利。向外往无咎，相顺也。政府大节无咎，向外大节无咎，为不当也。叫我存有为不咎，非乎原应将回望。向外存有为是利讲也，上了是主体于无咎。向外是主体于利安上也。用见大bien，不说南京的弯弯，有一时先顺利顺，公中利应，是以大天。用见大bien，不说有情也，南京的自行也。向外地中行木，先君主以顺节，节小以个大，除了温馨大节，向外温馨大节相合之也。就是夫乃利用欲无咎，向外就是是夫有喜也。第三，相呼应，向外相呼应无所疑也。若是往用向有其三，节无咎，向外往用向有其三，顺夫也。若我相节相该，向外正节相该，大节之也。上了良相，理有不识之争。向外良相在上，小不符也。跌水困，困相将大人家无咎，有言不信传话。困公掩也，险以言，困的不是其所向。第一君主何将大人节以公中也，有言不信，上可乃中也。上外别无水，困君主以地名水之，除了屯困有
无，日有受过3岁不到。上话日有受过手不平也，就是困有酒事，自发风来，利用相思，正向不救。上话困有酒事，中有情也，63困有色，故有一个，只有机枪不见机车枪。上话故有一个成功也，只有机枪不见机车不常也。酒事来迟迟，困有坚固人有将。上话来迟迟，住在下也，谁不当为有也。叫我如我困有切合，乃迟有的利用这事。上话如我自力的也，乃迟有也以中的也，利用这事受福也。上了困有甲雷，有的月华同会有会间隔。上话困有甲雷离动也，同会有会结情也。水风景，景该也不该景，无上无定，往来正正，一字一字刻正，累其平乡，川话顺河水里上水正，正用力不强也，该也不该正，乃以公中也。日字也未刻正，理有讲也，累其平是意乡也。上话木上有水，正君子以乐民款上。除了正义不是，就正无情。上话正义不是下也，就正无情是下也。就是建国惜福，王八路。上话建国惜福无有也。93正别不是为我心切，可用贴。王明并修之后，上话正别不是相切也，叫王明受福也。64正求无求，上话正求无求，受正也，叫我正得寒寒湿。上话寒寒之时中正也，上了正修不忘，有负原节。上话原节在上，大成也。别会见，夫人乃乎愿将离间会亡，传话见水火相识，儿女同居，其志不相识，话见夫人乃乎吉利事事，文明以
大兴以前，结义动，机会乃亡，天地结义自时成。空武革命，顺和天地应和人，结之时在而在，相话别中有会见，君主以地列名时，破旧强用红油之见。相话强用红油，不可以有为也。若以夫人乃结事，情结无咎。相话夫人结事，行有家也。九三正向正理，结言三寿有夫。相话结言三寿有何之意？九事辉煌有夫，改名家。相话改名之家，信之也。九五大人好别离间有夫，相话大人好别基本定也。上了君主百百，小人革命正向故正结。相话君主百百，基本为也。小人革命顺意将军。辉煌定。官家乡，官话定相也，衣钵顺会，听令也，圣人听一相上帝，以大兴以用圣贤，顺利礼不通明，有尽理向前，即将以应何光，是以元天。相话木上有会并，君主以正为命令，除了顶殿子，离随体，必车以其处，无求。相话顶殿子离背也，离随体以将贵也。九二定有事，五九有节。五零节节，相话定有事，心所之也。五九有节，将无有也。九三定义节，知行事，彼得不息，风雨开会将结。相话定义节，是其二也。九四定得着合公所，机行相，相话合公所，是如何也？容貌定红面，金贤离正，相话定红面，中以为实也。上九定玉贤大家，无不利。相话玉贤在上，公刘直也。进为雷。
巧言一叶可有节也，信将得理，经万里苦逆也。出开手双标下节，以为地主也。相话见雷震，官主以强苦受伤，托叫进来乞客，和巧言一叶结。相话进来乞客，强地学也，巧言一叶可有节也。六字进来的一送背，这有救灵，不掉霹雳地。相话进来的成功也，六三进所说，进行无相，相话进所说，为不动也，就是进随你，相话进随你，离光也，两我进往来的亦无上有福，相话进往来的运行也，其实在中大无上也，上了进速速是酷酷，正向。进不无其中，无其人，无求坤果有言。相话进速速，中立直也，随向无求，为人在也。见为山，见其背，不识其身，听其听，不见其言，无求宽话，见此也。时至则至，时行则行，当将不是其时，其道光明，见其志，知其所也，上下得应，不相恶也，是以不识其心，行其停，不见其人，无求也。相话见三见，君子以说不得其位，错了见其志，无求理应正，相话见其志，必是正也。六字见其回，不见其随，其心不快，相话不见其随，离退轻也。九三见其罕，得其言，得浑心，相话见其罕，为浑心也。六四见其心，无求，相话见其心，知足强也。六五见其父，言有事会亡，相话见其父，以中正也。上九敦敬节，相话敦敬之节，以何将也？空山江。不归家，离乡传话，将之尽也；不归家，尽必为
往有功也，真以正可以正当也，其为功德之中也，事理顺当不中也。相话山上有无，占君子以故贤德成效，好了封占有干，小子的有言无咎。相话小子之的义不咎也。若是封占有权，应是看看食。相话因是看看不所报也，就是封占有了，夫将不好，夫因不要，相离无靠。相话夫将不好，离君秀也，夫因不要，失地德也，利用无靠。孙相报也，若是封占有目，值得之家无咎。相话值得之家，顺以顺也，叫我封占有灵，夫三岁不应，将目之成格。相话将目之成格，必所愿也。上九封占有了，其物可用为宜便。相话其物可用为宜便，不可乱也。对节归门。归门相向无有理，传话归门天地之大事也。天地不高，你万物不相，归门人之将死也，一一当所归门也。相向为不动也，无有义有成功也。相话吉祥有雷为门，君子以应将地者，托求归门以体，可怜你。将格相话归门以体以行也，可怜你格相成也。就是了然是离修人之将，相话离修人之将，离变相也。若三归门以事，还归以体，相话归门以事未动也，就是归门天机，地归有时。相话天机之事，有态之行也。让我第一归门，知君之命，不如知体之命量。我希望也。相话第一归门，不如知体之命量也。其为在中以归行也。上了女成空无实，富贵用，无邪无有理。相话上了不实，成富空也。轮回行。行天往吉事不要
义日中，义着天下也。日中即节，我言即是天地应付，有时消失。你方有真好，方有鬼神好。上话雷电大事，方君子以职业执行。初九，无一配子，随顺无咎，往忧伤。上话随顺无咎，各顺在也。良知行之道，日中见道，往得理智，有夫发作见。上话有夫发作，成以发事也。第三，风之泰，日中见昧，即其有功无咎。上话风之泰，不可大事也。即其有功将不可用也。就是风之暴，日中见道，故其依主也。上话风之暴，为不动也。日中见道，休不明也。故其依主德行也。良我来将有庆有德，上话良我之格有庆也。上了风之恶，报之家，鬼之好，克之无情，三岁不得香。上话风之恶，天地上也。鬼之好，克之无情，自长也。龟山路，路萧香，路间隔，传话路萧香，有的中学话，立顺学讲，至日嘅学名是以萧香。路间隔也，路之是义在义在。上话山上有火，路君子以良心用行，日不流约，错了路瑟瑟，使其所处在。上话路瑟瑟，是强在也。若之路即处，怀之处，必当朴正。上话必当朴正，将没有也。第三，路分之处，丧之当朴正的。上话路分之处，亦以相应，一路无下，第二上扬。就是路无处，一己诸苦，我心不快。上话路无处，理的为也，一己诸苦，心不快也。良我识彼一死亡，将以无名。上话将以无名，上大也。上九，妙分之宝，女人先巧好得，上游有异香。上话一路在上，第二分也。上游有异，将木之本也。顺为行，顺下
乡，你有悠昂，你见大人传话，忠顺以心命，讲顺和忠正你之行。有该顺和讲，是以孝敬，你有悠昂，你见大人相话，随康顺，君主以心灵行事，脱了进退，离母人之间相话，进退是离也，离母人之间是敌也。就是顺在窗下，杨树无分着，结无求。相话分着之结，一中也有三，并顺令。相话并顺之令，是强也略事辉煌，编写三品。相话编写三品，有功也。骄傲、贞洁、辉煌，无不利，无土有章，善经三日，好经三日结。相话骄傲之结，为正中也，上九，顺在窗下，送一杜甫，正香。相话顺在窗下上强也，送一杜甫，正好香也。